大家好，我是 Dinosaur King。 本期呢，我介绍一下阿尔布七至森诺曼七的北非，顺便吐槽一下恐龙星球和远古巨兽大复活。说到鲨齿龙，大家很快就会想到纪录片恐龙星球的鲨齿龙，但是里面的鲨齿龙脑袋也太小了吧。看这张图，里面的鲨齿龙是13米，尺子量一下，头骨才 1.3 米。再看这个图，头就更小了，脑袋才1米多，和旁边这个人类巨人比，脑袋明显小了。不仅如此，里面的鲨齿龙脖子太长了，尾巴太直了，复原很差。而且日常黑霸王龙居然又说比霸王龙大，霸王龙表示，我都已经习惯了，随便你们怎么黑吧，反正我还是那么无敌。相比之下，远古巨兽大复活的鲨齿龙复原就正常多了。可是算了，当我没说。来看看猎鲨豪勇龙，鲨齿龙根本碰不到豪勇龙好吗？豪勇龙生存于1亿1000万年前，鲨齿龙比它晚了1500万年。还有就是鲨齿龙居然用放血的方式杀死豪勇龙，可是像豪勇龙那么大的猎物根本不需要放血消耗，对着脖子或者脑袋一口咬下去就行了，直接秒杀。鲨齿龙只有对付较大猎物的时候才会使用放血消耗。鲨齿龙也非常巨大，气体长11至13米，体重6至11吨，是当时北非的顶级捕食者，它主要以细脚类恐龙为食。鲨齿龙属于异特龙超科鲨齿龙科，和我之前介绍的异特龙也算亲戚了。好了，再看看棘龙。这个棘龙的复原也完全错误，棘龙的尾巴真的太短了，这么短的尾巴还想二足行走，腿部也明显长了，即便是目前的高型棘龙腿也没它那么长。背脊的形状也明显错了，应该是中间低两边高，而不是半圆形的。不过里面提到了棘龙是以鱼类为主食的，这个倒没什么问题。香香的口味你吃过没？不过有些挑食。而且棘龙也不是经常吃番巨鳐，它主要还是以较小的鱼类为食。棘龙是一种特化的掠食者，它们的身体结构很适合游泳和捕鱼，特殊的习性和身体结构使得我十分喜爱棘龙。棘龙捕鱼也避免了和鲨齿龙竞争，可以说这两种掠食者是井水不犯河水。可是难免会有旱季，在旱季的时候棘龙也只能被迫上岸了。于是他们碰上了鲨齿龙，来了棘龙斗鲨齿龙。这位小朋友，你有什么想问我的吗？恐龙王哥哥，棘龙到底有几个女朋友啊？小朋友有小朋友的样子，这种问题是不能问的。不好意思，说错了，棘龙到底杀了几次鲨齿龙啊？其实棘龙根本就不是鲨齿龙的对手，甚至棘龙遇上鲨齿龙，成为它的猎物都不足为奇。棘龙的战斗力确实不行，就那短腿筷子嘴，瘦得跟个竹竿一样，还想和鲨齿龙打架。不过大个体的棘龙可以凭借体型赶走一些鲨齿龙，而且棘龙有个被鲨齿龙吃掉的证据，那个棘龙的背脊被鲨齿龙咬断了。恐龙星球还要强行解释，说只是两者冲突的证据，为了让棘龙更强，缩小了鲨齿龙的头部尺寸。不过棘龙确实也不小了，它是仅次于霸王龙的第二大兽脚类，体长11至16米，体重4至12吨，最大的棘龙甚至可能有18米。当然棘龙是恐龙，棘龙是恐龙，棘龙是恐龙。说它不是恐龙的，要么认为它是渔夫被开除龙籍，要么和二叠纪的某些野兽先辈搞混了。棘龙属于斑龙超科棘龙科，和我之前介绍的蛮龙有较近的亲缘关系。不过里面的棘龙居然被地鳄吓走了，这个地鳄日常卫星里面的地鳄居然12米8吨，
而目前最大的地鳄也就不到11米，大概4.5吨重。地鳄不属于鳄目，属于大头鳄类。恐龙星球的地鳄严重卫星，还吓退了棘龙，也算是给远古巨兽大复活的兄弟报仇了。但其实地鳄和棘龙几乎碰不到的，两者年代重叠很少，晚期的地鳄才能遇上早期的棘龙。地鳄倒是经常遇上棘龙的亲戚四鳄龙，它是第二大的棘龙科，第三大是南美洲的奥沙拉龙。四鳄龙体长10至13米，体重3.5至8吨，平均4.7吨左右，它是大个体地鳄最大的竞争对手。一般的地鳄还无法和四鳄龙竞争，因为地鳄生态平均才1.3吨，根本不是四鳄龙的对手，而且嘴巴还很细。不过随着年龄增大，地鳄嘴巴会越来越宽，老年大个体地鳄嘴巴还是很宽的。除此之外，和地鳄、四鳄龙同一地层的还有沙齿龙科的史沙齿龙，大约8米长，约1.5吨重。那段时期北非的鳄鱼种类也十分丰富，发现了很多鳄鱼化石。但是恐龙星球却出现一种不知道名字的小型鳄鱼，长得和真鳄类差不多。不过比较好笑的是，这群小鳄鱼超凶，不仅敢挑衅棘龙，甚至把一大群潮汐龙赶走了，跟开了挂一样。至少当时的北非并没有这种长得像真鳄类的小型鳄鱼，还有地鳄也碰不到沙齿龙，两者年代相差也快1000万年了。那万一碰到了呢？我要金克拉，非洲农业不发达。我要金克拉，日本资源太缺乏。金克拉，金克拉，我的，我的，金克拉，金克拉，它是我的。这是为什么？沙齿龙为什么胜利了？里面的卫星地鳄比沙齿龙更大，加上重心低，头骨宽，地鳄应该抢得过沙齿龙吧？没理由输啊！还有这个小潮汐龙，这尼玛都不死！住口！粗鄙之语。总而言之，地鳄遇不上沙齿龙，和棘龙重叠的时间也很少。在当时的北非，也生活着很多细脚类恐龙，比如雷巴奇斯龙、埃及龙、潮汐龙等，它们也是沙齿龙和棘龙等掠食者的猎物。有人可能会这样问我了：棘龙还能捕杀细脚类？怎么不能？棘龙的主食是鱼类，并不等于棘龙只吃鱼类。像埃及龙、雷巴奇斯龙这些不大的细脚类恐龙，棘龙是有能力捕杀的。雷巴奇斯龙才9吨，大个体棘龙完全有能力杀死它们。当然，成年潮汐龙估计只有沙齿龙能应付得来了。当然了，我再次强调，不要小看棘龙，虽然战斗力不怎么样，但是棘龙几乎不和沙齿龙竞争，这也是一个明智的选择。不仅如此，棘龙的数量非常多，比同地层的细脚类数量还多，算是一个非常成功的物种了。好了，本期视频就到这里了，我们下期再见。你下期视频做什么？我之前吐槽了未来狂想曲，那么我要把 BBC 的三部曲也都吐槽一遍，里面的错误数不清，也就是与巨兽同行、与古兽同行和与恐龙同行。很期待哦。